每个人的平凡善举都是一束光，多一句的关心和问候，多一点时间的陪伴和建议，也许就能帮人走出困境，避免损失。我们的社会实验就是挖掘社会共鸣向善的力量，传递来自陌生人的善意和温情。家长带孩子出门时，难免会遇见一些尴尬的事儿，比如妈妈带着儿子出门上厕所就成了一个难题。哎，你好，麻烦你帮我看一下，里面有没有人帮我？我一个小宝宝很着急尿尿，帮我看一下，不要让别人进来，可以吗？好，谢谢啊。好好，谢谢你啊，谢谢啊。好的，麻烦你帮我在外面看一下，不要让其他人进来，谢谢你。这个我怎么做？没有人。哦，好的，好的，好的。好，谢谢谢谢谢谢，谢谢你啊，感谢感谢感谢，哎，对对，感谢感谢，谢谢。谢谢谢谢。还有嘞。好，麻烦你再。在外面帮我看一下，不要让别人进来，谢谢啊，谢谢谢谢。着急啊！好的，谢谢。谢谢，我帮你看一下哈。好，那个不好意思，能不能请你帮个忙？那个我们这边小朋友没有纸，能不能帮我们去买包纸？好，行，谢谢谢谢，感谢。啊，谢谢谢谢，感谢你。啊，太谢谢你了，谢谢谢谢谢谢，感谢感谢。你好，我们那个忘记带纸了，请问你有纸吗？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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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谢谢。好，谢谢你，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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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见再见再见啊。好，啊，你好，那个能不能帮我去那个买个纸，小孩有点着急，没有带纸。哦，没纸好，对，没事，你早点啊。嗯，谢谢，嗯，谢谢。帮助让我们成为风景，而这种可爱的风景最容易触动到我们内心最柔软的地方。你好。哦，好，谢谢谢谢谢谢。哦，好，谢谢。好，谢谢你，谢谢你，辛苦了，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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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们模子就让我想到我小时候妈妈的各种艰辛。记得那时候应该记事了吧，四五岁的时候，妈妈把我带到女澡堂去洗澡，然后有的人就有个别人嘛，有一次人家也说了，大家都理解一点，都会很好。在我们拍摄的一个小时内，几乎每一位行人都停下了脚步，给这对母子提供了帮助。对于这对母子而言，哪怕一句问候、一次回眸，都是爱的善举。艰难困苦时，你是否渴望有人向你伸出援手？老爷，请你帮个忙，帮我买一个张的绿色票。彷徨不安时，你是否希望有人为你照亮前路？麻烦你扶我一下，还行啊。啊，扶我一下。无论何时，都请相信，总会有人为你驻足停留，伸出援助之手。你怎么往前接着我们呢？我都会帮，就是想帮着他。金石缘原来有爱，聚焦凡人善举，传递温暖力量。
是有缘，相伴永远。您现在收看的是由金石源酒业冠名播出的大型缘分传递平台金石源，原来有爱。好的，首先欢迎做客我们节目的两位嘉宾老师，两位老师好。针对刚刚我们的那个测试，两位老师有怎样的感受？就这一情况，就是妈妈没办法的，妈妈一个人带着儿子，这到底是怎么上厕所？这怎么麻烦路人？这真的是一个现在很多人都会遇到的一个情况啊。我觉得这个妈妈首先我要赞美她一下，她做得挺好的。第一个，她没有让孩子随地大小便，也许在旁边找一个垃圾桶就尿一下解决问题了，但是她培养了孩子一个良好的生活习惯，就无论如何要去公厕。第二个就是这些帮助的路人啊，都真的很给力。但是我觉得这里面可能有一个性别求助的一个特征。我问你们两位一个问题，如果一个年轻的男士带着自己的女儿在路上遇到一些不方便，然后他说我作为一个男人我没有办法照顾好这个小女孩，我想请你们来帮一个忙，你们会帮助吗？我想应该会吧。会啊。人在看到别人遇到一个性别上的尴尬的时候，非常乐于去提供帮助。因为这是人性当中，就是人的一种伦理心理当中的一种不能忍受的焦虑感，当他看到一个人处在性别尴尬的那种困境当中的时候。还有就是他求助的这些男士都非常的有绅士风度，而且非常主动。我记得中间有一个拿伞的老爷爷，那个妈妈其实是忘了跟他说你帮我在门口拦住其他男人。他探头看了一下说里面没有人，妈妈冲进去之后他自己主动的像着保镖一样的站在门口挡着外面的人。还有一个就是那个小哥，就是真的是年轻人，对这个社会充满了阳光和这个温暖的一面，充满了活力的一面。当那个妈妈向他求助的时候，他自己额外的主动的提供了更多的帮助，跑前跑后的帮他们买来纸巾，这些都觉得让人感觉非常温暖。刚才那个视频里面让我们看到了一个就年轻妈妈独自带孩子，尤其是带着一个小男孩的时候，那种遇到这些事情的一个无奈。我想这可能是一个很普遍的现象，那每一个年轻的妈妈她可能都会遭遇这样的一个情况。那么我们在遇到这样情况的时候，是不是身边也会冒出来这么多的爱心人士呢？我想可能都会是一个共同的答案。因为我们每个人都从儿时过来，我们可能都曾经历过在年幼的时候小女孩跟着爸爸，然后小男孩跟着妈妈，在一些场合会觉得很尴尬，会希望有什么事情能够帮我消弭掉这种尴尬。那今天我们把这个话题拿出来讨论的时候，我们就会发现性别这种东西它是一个人的基本性。我们每一个人出生的时候都会面临着一个对于自己的性别认知，而这种性别认知在我们的成长过程中会不断的，当我们在与社会碰撞的时候，在与社会交往接触的时候，然后它就被展现出来了。那么在这一次一次的展现当中，我们所得到的反馈是一个什么样的反馈？它会越来越多的加固我们的这样的一个性别的观念和意识。刚才在这个视频当中呢，我觉得那个男孩子所讲的那句话，我觉得特别的也挺感人，挺打动人的，很温暖。他说我小的时候我妈妈就经常这样，我觉得我也有小的时候那个时候什么什么的，就这句话是一个很强的代入感，它会让我们每一个人想到自己小时候，想到我们每一个人在成长时候我们在认知自己性别的过程中所遇到的这一切。其实性别教育最近几年真的是越来越多的被家长们注意到了，我自己本身也会有这个困扰，因为我生的也是儿子嘛，就是小的时候比如说如果孩子爸爸忙的话，很多时候就是我带他出门，那他可能在一两岁的时候他没有办法自己独立的走进男洗手间自己上厕所的时候，那这个就很尴尬。就我和其他的几个妈妈也讨论过这个问题，所以也想请问一下马勇老师，就是孩子小的时候如何给他们建立一个良好的这个性别意识呢？你讨论的时候那些妈妈他们一般都会怎么选择呢？就是有的妈妈就觉得说，因为如果年纪小一点的时候，就比如说在三四岁以前吧，他们还是会选择带进跟着妈妈一起进女洗手间，只不过把他带进隔间里。就但凡大一点之后就锻炼让他自己进男洗手间上去。有的时候会如果路过有一位男士就说，哎，麻烦您帮我看一下孩子，会这样。这个里面确实是有一个很深层的问题，是大家都忽视掉的。这个原理来自于弗洛伊德的一个提醒，就是儿童也是有性心理的。当然儿童这种性心理和成人的性心理会有所区别，所以如果我们忽视了这一点的话，我们可能会在孩子某一个时刻正处在一个全身性愉悦的状态当中的时候，把他所看到的那些外部的画面和他这种身心愉悦进行在大脑深处进行一个不当的条件反射的连接，那么这个孩子将来可能会出现一些性心理障碍的问题。所以最根本的原因在这里，大
当前的社会是一个文明程度不断发展的社会，文明程度越发展，人和人之间的自我边界意识越强，所以我们首先要考虑到的一点就是，你把儿子带进女厕所，其他女士愿意吗？现在有很多女士自我维护权利的意识是非常强的，边界意识也非常强，哪怕是一个小男孩作为异性，他也不愿意他看到出现在自己的厕所里面。这首先作为一个尊重我们应当注意到。第二的就是我们刚才所说的这种建立不当的性心理反射的这样一个可能性。第三呢，就是如果你实在没有办法，你必须要把孩子带进洗手间的话，那么第一时间把孩子带进他的隔间，并且不对他做多余的解释。我曾经听说过有一些妈妈会要求这个孩子在没有办法的情况之下必须要进女厕所的时候，他会说进去以后哪儿都不许看啊，这是非常不好的，因为这会形成一个心理学当中的叫禁果效应。孩子在很小的时候就会敏锐地意识到，在妈妈允许的世界里面一切都是可看的，唯独这样东西不可以看，它到底充满了多么神奇的地方呢？这样会使他的性心理过于早熟。那关于这个性别教育方面，文清老师你有什么样的感受？哎，我不知道现在大家有没有这种记忆了，但是在早十几年前其实是蛮普遍的，就是那时候家里面都没有自己私人的浴室，我们都要去那个公共的澡堂里面去。我家有个弟弟，我记得我们小时候都是我妈就直接把他带到女生浴室的。对，其实很多家庭都是这样子的，孩子小的时候。那会没办法，真的是。对，我就觉得对于今天来讲，其实我们对于公共浴室的这个概念可能已经不是非常的强烈了，但是还有什么公共泳池啊，我们去那边可能更衣室啊，其实还是蛮多的。就是在这些方面，我们是不是也应该关注一下？文清老师刚刚提到，其实在公共浴室啊、公共泳池的时候，其实现在门口已经会贴很多那个标语，对不对？对，我们来看图片，啊，女更衣室，你看，异性儿童不得入内。这个提醒的对。对，他就已经特别的让我们意识到了这种儿童的性别教育了。为了您孩子的身心健康，请勿将3岁以上的女孩带到男更衣室，感谢您的理解与配合。其实你看现在更多的不仅仅是父母了，整个社会其实都在帮助这个父母，一定要提前的就帮孩子建立好这个性别意识了。浴室的这个做法好，为什么呢？因为这个问题是有争议的，带孩子的家长会说孩子这么小有什么问题，不带孩子的家长会说就是不行，双方之间谁也说服不了谁，会形成很多冲突。但是你作为这个地方的所有者，作为机构，你出一个公开的声明，等于制定了一条规则，他们双方不会再有冲突。就对于孩子的这种幼年的孩子的这种性别教育，我觉得真的是越早越好。就是现在在心理学上和教育学上其实都有这样的一个共识，就是对于孩子的性别教育，我们在幼年他其实还没有完全那种区分度和那种意识的时候，能让他过早尽早的植入这种对于性别的这些边界感啊、界限感啊、规则感啊，其实是很有利于他在成长过程中培养起自己的这样的一个性别意识的。哎，有一些家长问马老师，有些家长就觉得说我们在家里就是尤其夏天的时候，就作为父母啊，对孩子小的时候你不能穿得太清凉，是应该这样的吗？如果一个家长特别是异性家长他这样做了，他跟孩子之间没有边界，孩子绝对不会说出来，也绝对不会反抗，因为孩子内心深处那种性别的羞耻感，对，他绝不好意思说出来。但是你会发现这样的孩子长大了之后和这个异性的家长之间的距离非常的远，他竭尽全力的要和他划清界限，这是潜意识深处的一种反应。那我觉得还有另外一种更极端的现象，就是当你出现这种没有边界、模糊边界的这种异性家长在家里面啊种种的行为之后，有可能还会产生那种更深的一些畸形。我身边就有一个这样的一个朋友，因为他可能是单亲妈妈带大的，所以妈妈从小对他就是特别的依赖，他也特别依赖他妈妈，他们两个人彼此是一种精神的互相的一个依靠和支柱。然后等这个孩子已经长大了，其实已经30多岁了，然后他在他自己妈妈面前上厕所是不关门的，然后甚至洗完澡以后他也是就是穿着很清凉的就下来了。对，对自己尊长当中的异性的那一方的良好的健康的感情以及对他的保护，是他未来走进另一段亲密关系，也就是爱情当中的一个非常好的过渡。处理好了之后，这个人才能内心变得更加健康和强大。你说的那种情况，他是一种畸形的，就是因为在儿时的这种性别教育的界限其实没有做好，他的分寸感不在，所以导致他最终出现的是一种畸形的情感。你说的对，是一种畸形。他的畸形的原因主要表现在他和社会常态之间偏离了，也就是说这个孩子在家里面看到的所有的关于父母之间就是相对比较裸露的穿着行为，都在他深处植入了这样一个想法，一个念头，就是是不是
中国的所有家庭都是这样的，他会认为自己这是一种常态化，而这种根植于潜意识中的常态化的状态和社会的标准是偏离的，他就会在很多场合显示出和场合之间的不适应，这是给他带来的问题。前面文馨讲了一个情节，就是你有的弟弟是吧，对，小时候会被母亲带到女浴室去，这没有问题，因为在那个时代你母亲对弟弟做的事情没有偏离社会常态，说不定那些阿姨看到他的时候还会表现出一种欢迎啊，或者是那种疼爱的那种，理解他，嗯，哎，整个时代如此，对，明白了。刚刚其实我们刚刚提到的是，就是在家里的时候应该如何给孩子建立这样的一种性别意识。其实现在在社会上，我们刚刚说了，除了男厕所、女厕所之外，其实现在好像也设了一个叫第三公厕，对，就是为了方便大家，是不是？对。他第三公厕更准确的说法其实就是叫做家庭公厕，就是两个有亲密关系的人，你说配偶也好，恋人也好，或者说一家人也好，你们可以在这一起，在这里方便，就像在你家里面的卫生间一样的，这个就最主要的是服务于那些带着未成年人的那些父母。好，来，我们通过视频来了解一下。妈妈带着儿子或者爸爸呢带着闺女出门，孩子要上火怎么办呢？不知道您注意到没有啊，现在武汉街头、景区和商场除了男女卫生间之外呢，越来越多的公厕还配备了第三卫生间，洗手台一大一小两个马桶，成年人使用的洗手马桶旁边还安装了扶手，方便有需要的人士使用。目前由城管部门负责的公共厕所共1136座，460东湖绿道上呢已有22座第三卫生间，商场卫生间也是越来越普遍化，在武商、永旺、汉街、群星城、群第三卫生间啊，是一种非常人性化的厕所，方便了异性行动的家人如厕，解决了如厕的尴尬。这就是马勇老师刚刚说的第三卫生间，其实也就是亲子卫生间。对，我觉得当我们看到这个第三卫生间的时候，不知道别人是有什么样的感受啊？当我看到的时候，会觉得这个城市它真的是一个特别具有人文关怀的一个城市，它的这种对于人性的这种体贴入微，对于这种精细化的这种服务，真的是已经做到了一个很极致的一个状态。有发现的眼光，能看到别人那种细微之处的不方便，说不出口的尴尬。对，其实我们通过这个第三公厕的建立，也能够说明真的是社会的各个方面都在和家长一起提前帮助幼年孩子能够提前建立好他们的这个性别意识。我自己曾经带孩子去过一个游乐场，当时他们的那个厕所你看上去就只有女卫生间和男卫生间，没有区别，一个在左一个在右，但是当时因为人流量非常大，我没有办法像视频当中那样，然后我就把他带进女洗手间，我就看人少的时候把他带女洗手间。但我一进去，我非常吃惊的是，在一进门的一个位置，就他有会过一个拐角，在还没有拐弯的时候，有一个小男孩的，对，小男孩上厕所的地方，而且他相对是背离整个更大的区域的，那个地方是相对独立的一个地方，然后进来的人也不会太关注到那边。就他设计的时候肯定设计的位置回避了尴尬。对，所以我当时一进去的时候，我当时觉得哇，这个就跟您刚刚说看到这个第三公厕的建立一样，我觉得非常的人性化，就当时就很爱那个游乐场，我觉得他真的考虑到了我们这些就是妈妈要带着儿子进游乐场会遇到的那份尴尬。嗯，我建议这个游乐场把这个就是推广开，写着小，在女厕所门口写着小牌子，里面有小男生的内间哦，啊，要不然请放心使用。你看你在门口经历了多少的心灵挣扎才能够进去。就是我感觉可能不单是那个女厕所，对面那个男厕所里面可能也有一个那么小小的一个给女童进去的，应该是有。 对我下次派我先生去考察一下。所以也真的是非常感谢，其实现在社会上方方面面啊都在和大家一起，就是为了孩子的很小的时候，为了他们的身心健康，为了他们能够建立起这个性别意识，真的是做了很多的努力和工作哈。大家可能刚刚看刚刚那个视频那个现象，刚刚马老师也提到，就如果是一个爸爸带着女儿，你们会不会帮他，或者说是一个妈妈带着儿子会不会帮他。但我们不得不说，就以我自身的经验而言，好像妈妈带着儿子独自出行的情况会远远高于爸爸带着女儿出行会遇到那种尴尬情况要多。其实是不是也说明，其实爸爸的爸爸现在其实整个社会这是一个现状啊，我们也不得不提，的确是爸爸的缺席
的确是现在社会整个应该关注的一个话题。是的，我们会看现在很多的公共号上面很多的鸡汤文，它更多的去讲一个妈妈如何去带孩子，她的苦，她的这个困惑呀、痛苦啊、矛盾啊这些等等的东西。我们很少会看到一个单亲爸爸如何去把孩子带好，这个文章很少，这说明什么？它的市场受众度不高。就整个的这个社会现状是，像这种妈妈带孩子独自育儿如此艰辛的这个情况，它是普遍存在的。对，其实很多家庭，他的父亲他不是缺席，他父亲也在，他也想对孩子的教育可能献上自己的一份力量，然后当他想去献上力量的时候，他就出现了，就像诈尸一样，然后更多的时候他就不存在了，就像丧偶式一样。其实我觉得诈尸式育儿可能比丧偶式育儿的危害还要大，更吓人。因为丧偶式育儿，它其实给了母亲一个更加安静的环境，在教育的过程当中，教育的声音太过于嘈杂，或者说夫妻之间争吵冲突太多，反而对孩子伤害很大。那么诈尸式育儿其实是什么？很多父亲他没有时间或者没有耐心去陪孩子，他偶尔某一天晚上回来了，他也只有半个小时和孩子相处，这个时间当中他要么就是无止境地放纵孩子，陪孩子打游戏去弥补自己内心的亏欠，要么就是急于求成，发现孩子有什么学习上的缺点啊，或者成绩不好了，就希望通过一通直不隆通的教育就能够把孩子一夜之间扭转过来，因为他没有更多的时间去陪伴孩子，所以他缺乏耐心，所以这种现象真的是值得警惕。马老师刚刚提到，其实这个丧偶式教育啊，或者诈尸教育，其实是危害非常大的，后患无穷。就如果父亲能够很好的陪伴的话，能够让这个孩子以后再长大成为成年人的时候，他能够知道我以后如何和我的女朋友相处，和我的妻子相处，再以后我可以成为一个怎样的父亲。其实马老师您儿子也挺大，十几岁了，对吧？我记得以前我们节目当中也聊过，因为您是对妻子非常呵护有加的一个丈夫的形象。其实您没有发现，您的孩子长大成人之后，他也特别知道怎么对待自己的父母。我记得您儿子有一次是在父亲节的时候给了您一个礼物，当时我们都觉得特别暖心。我觉得这跟您之前对他的那份教育和榜样作用是非常有关系的。是的，我们在谈到父亲对孩子的影响的时候，我就谈谈我自己的一些小小的经验吧。第一个就是充分的尊重孩子。我几乎是在孩子很小两三岁的时候，我跟他说话就仿佛是在跟一个成年人说话。就是当你语言当中眼神当中把他看作为一个可以独立承担自己选择后果独立承担责任的这样一个主体的时候，他慢慢的就会变成这个主体。当你跟他交流的时候，你总是把他看作为是个成年人，是个大人，尊重他的意见，他慢慢的就会变成这样一个人。我举一个简单的例子，就是孩子在小区里面或者和同学玩的时候，他经常会和一些比他大的同学玩，包括他现在在高一，他已经是和一群大学生在一起玩。为什么呢？因为他从小就不知不觉地会在这个同学群体当中会变成一个小头儿。我分析了一下这个原因，是因为他出生在一个民主家庭。他在家里面，我们遇到任何事情，有的时候这个事情是遇到夫妻之间遇到一个困境需要讨论，有的时候其实是没有什么矛盾，但就是想拿来和孩子一起讨论。培养这样一个和孩子一起讨论某一个事情最后做决策的这个习惯的时候，你会发现孩子如果在家庭里面永远有机会去把自己对事物的看法说出来，然后他有三分之一的机会会被认同，那么他出去之后他就会更多的去愿意为群体的事情去发声，而且他发生之后有机会做主的这种体验会使得他更多的去表达自己的观点。而一个孩子哪怕年龄比他大，但是在一个相对比较权威感强的家庭里面出生的，那么这个孩子在家里面的任何事情他发表意见之后都会被父母压制。那么他在群体当中他也会养成这么一个体验，就是反正我说了也是不算的，他潜移默化的就会在一群孩子在一起玩的时候就不说话，慢慢的民主家庭出来的孩子被父母所尊重的这个孩子在这个群体当中就会成为一个小头，特别是玩的时候有主见的孩子很快就会获得他自己的地位。有道理，值得电视机前所有的家长朋友们学习一下，向您学习。今世有缘，相伴永远。您现在收看的是由今世缘酒业冠名播出的大型缘分传递平台今世缘，原来有爱。我们在谈到父亲对孩子的影响的时候，第一个就是充分的尊重孩子。我几乎是在孩子很小两三岁的时候，我跟他说话就仿佛是在跟一个成年人说话。就是当你语言当中眼神当中把他看作为一个可以
独立承担自己选择后果、独立承担责任的这样一个主体的时候，他慢慢的就会变成这个主体。当你跟他交流的时候，你总是把他看作为是个成年人，是个大人，尊重他的意见，他慢慢的就会变成这样一个人。我之前看过一个公众号里面写的说，因为父亲和母亲在教育孩子的时候，他所承担的那个责任和那种起到的作用是不一样的。有些事情就只有妈妈能做到，有些事情就只有爸爸能做到。说妈妈能够给予孩子，能够给予他很亲密的陪伴，是对孩子安全感的建立是很重要的。那这方面可能爸爸真的作用就没有妈妈发挥的那么大。那但是说爸爸对于孩子的教育，尤其我觉得应该也会牵扯到这个性别教育方面。说爸爸带出来的孩子，就爸爸多带的话哈，会让女孩更像女孩，会让男孩更像男孩。这个话有道理吗？妈妈提供了安全基地，爸爸提供了世界巅峰。怎么说呢？我们讲母亲要提供一种安全基地的功能，这个基地是什么？就是一个孩子在玩，你允许他走多远，你允许他，你给他放开的权限是多少。我们形容这种权限是孩子他可以自由地向前探索，但是每当他感到不安，觉得离中心太远，回头看着妈妈的时候，都发现妈妈正用温柔关切微笑的眼神看着他。这个孩子可以更勇敢地再往前探索，但绝不离开母亲的视线。这样培养出来的孩子，未来既能四海为家，但是心中又念着自己的那个家，既能有人生的成就，还能回来再回来看看父母二老，就是一个非常健全健康的人。那么父亲提供一种什么样的功能呢？这个功能叫做世界之王，父爱如山嘛。我们说一个男人，如果说最典型的这个强优秀的有力量的男人，拿破仑翻越阿尔卑斯山的时候，他只有1.62米，他站在阿尔卑斯山上说，阿尔卑斯山，我比你高1.62米，就是这样一个男人。我们就以这个为意象来比喻，父亲应当为他提供一种，如果孩子想要成就，要有巅峰感的时候，你把他放在肩上，让他可以去看世界。但是如果孩子一旦被这个世界吓到了，你就能把他从肩上拿下来，抱在怀里，告诉他爸爸是你的后盾，任何时候你都不会受到伤害。父亲的这种陪伴是母亲所无法替代的。所以在最传统的意义上，应当说母亲提供了一个安全感的底线，而父亲提供了一个勇气探索和力量的一个天花板。我们其实常常有一句话叫做又当爹又当妈，就是如果一个母亲或者是一个父亲，他能够单独的承担孩子成长和养育的这样的一个教育过程的话，我们就不会有这样的一句话。我们现在也有一些观点，有些父亲就会觉得养孩子不就是妈妈的事吗？那以前大家不都是这么来的吗？其实还真的不是。我们中国文化里面从自古以来，他其实父亲参与育儿的程度其实远超我们的想象。比如说在《礼记》里面、《周礼》里面所讲述的这种教育，他从胎教开始父亲就已经开始参与了。我们历史上很多著名的一些家训，像颜之推家训啊、曾国藩家书啊，他都是一个父亲的角度，一个男性的角度，他对于家庭的责任，对于孩子成长的一个关照。刚刚那个马云老师、文馨老师，你们提到这个父亲的重要性啊，我想到之前网上很好玩的一个段子，然后马老师提到说父爱如山，我记得之前有很多妈妈在网上吐槽说父爱如山，山体崩塌，原来是这般意思，就是说父亲如山，就是往那一搁，山是不动的，爸爸在家往那回到家之后，很多爸爸就那样说。沙发上一躺玩手机，真的跟一座山一样一动不动。他们说原来父爱如山是这个意思，就是当然这是一个搞笑的段子，但是的确能够反映很多家庭的这个现状。就爸爸的确是回家之后，可能也是的确这个工作压力很大，到家之后就想休息一下，可能已经没有像有妈妈的那个耐心再去多陪孩子玩一玩，陪他聊聊天。然后再有甚者就是像刚刚文馨老师提到那种诈尸似的，就是平时不出现，到关键时候看成绩单，说这成绩这么差，平时你作为妈妈你是怎么带的？是的。那这个时候可能对于那个妈妈而言，哇，她的压力就大了。她一方面要承担这孩子好像教育的确不怎么好，一方面还要承担丈夫对她那份指责，她一方面要去想着怎么跟丈夫沟通，一方面还要解决这个小孩自己产生的那份麻烦。这个我就觉得对社会当中，对于现在的女性啊，对妈妈，那真的是对他们的压力真的太大了。然后她自己内心深处还有很多隐忍的一些委屈，父爱如山搁在那儿压着，母爱似海，平静的表面之下波涛汹涌。从心理学的理论来说，孩子在3岁之前，父亲的缺失
理论上不是那么重要，因为母爱可以给予孩子一个良好的母婴依恋，能把孩子带好。但是从社会的意义上来说又不是这样，因为父亲的这个缺位会导致母亲内心深处没有幸福感，对，他自己没有被爱所滋养的时候，他是没有那个力量再去滋养孩子的。所以理论上的母婴依恋只是一个单纯的一个独立的关系，母亲本身是需要被滋养才能去带好孩子的。所以真的这教育孩子，不管说这3岁之前是不是妈妈的作用更大，这就是应该爸爸妈妈共同去承担的一个责任，对吧？不仅仅是对孩子好，尤其对家中的这个女性，孩子的母亲，对她而言是一个很好的一个安慰和鼓励。因为教育嘛，本质上它其实就是一个爱的给予。对于爱的给予来说，它不能是一个单方面的或者说是残缺的爱，它一定是一个完整的爱，它才会真正的产生更多的滋养。我们说一个人一生当中最需要解决的一个心理任务，叫做俄狄浦斯情结的处理。它讲的就是父母和孩子之间的三元关系。如果父亲在位，那么这个孩子一生就是他的成长经历啊，都是在三元关系当中得到锻炼的。他未来所遇到的所有人际关系，都是以三元关系为模型去应付的，他将能游刃有余。如果他只有和母亲单独的二元关系的话，没有另外一个位置的刺激的话，这个亲密三角没有形成，他将来出去之后只能用二元关系当中锻炼出来的能力去应付人际关系，他会显得处处不适应。所以父亲的存在是什么呢？就是一个儿子可以看到一个好男人未来是什么样子，他可以去模仿；一个好女孩可以去看到未来值得爱的男人是什么样子；还有他可以看到父母相爱的时候是什么样子，他可以模仿；他可以看到父母之间观念不同的时候是如何用一种和谐的方法加以解决的。这种锻炼是人生极其宝贵的体验，在二元关系的家庭当中，孩子就严重的缺失了。我还觉得是这样啊，一个呢，我们有很多家庭它不可避免的是单亲家庭，那么在不可避免的单亲家庭当中，它注定缺失的父亲的那一部分或者母亲的那一部分，我们其实可以用一种更健康的方式把它弥补过来。我们看到很多的离异家庭的悲剧是离异了之后，父母之间的相互苛责、相互的抱怨、相互的指责，而导致了它变成了真正孩子成长的路上的一个障碍、一个问题。而处理得很好的家庭，它永远给予的孩子的是丰厚的爱、宽容和理解。我们在历史上有很多这些都是单亲家庭出来的，像我们比较熟悉的中国传统文化里面就很多，像什么孔子啊、孟子啊，都是单亲家庭。哎，但是我们会发现越是在这样的单亲家庭的孩子，你像孔孟，他们的道就特别是孝顺父亲的，他们的父亲对他们而言是一个特别光辉的形象，这一定和他们母亲对他们教育是有关的。文馨说的特别对，刚才我讲到亲密关系的三角，父亲不能缺位，但这个不能缺位不一定就是一直存在着，有些家庭由于客观原因父亲不在了，这个时候母亲对父亲所这一生的一个传记的解释，对父亲存在意义的解释非常的重要。扬州有一个孩子叫胡博文，他的父亲是川藏线上的一名军人，牺牲了。10年的时间，他的母亲藏着这个秘密没有告诉他，一直假装在给他的父亲写信，每天都告诉他父亲在部队里面是怎么做的，发生了什么，编了10年的谎言。这个做法在教育的意义上我是不赞成的，但是他既然已经做了，我们回过头来分析这个做法，他就是在父亲缺位10年的情况之下，妈妈补足了父亲的意向，给孩子内心深处一个稳定的铁三角，孩子现在整个人格状态发展的还是非常好的。对，就需要我们无论是在什么样的情况下，我们都应该尽力的去给予孩子一个完整的爱。艰难困苦时，你是否渴望有人向你伸出援手？妈妈，爷爷，请你帮个忙，帮我买一个咱们的历史书票。彷徨不安时，你是否希望有人为你照亮前路？妈妈，你扶我一下还行啊？怕会不会是诈骗？无论何时，都请相信，总会有人为你驻足停留，伸出援助之手。你怎么往前接受我们呢？我都会帮，就是想帮着他。金石缘原来有爱，聚焦凡人善举，传递温暖力量。金石有缘，相伴永远。您现在收看的是由金石缘酒业冠名播出的大型缘分传递平台《金石缘原来有爱》。我们通过今天的测试，其实我们也知道，现在社会上已经建立了很多的
第三公厕哈，亲子卫生间。其实除了社会公共设施完善之外，我们更要呼吁的是电视机前所有的父母啊，我们既然为人父母的，我们当然是要对这个孩子负责任的。千万不要认为这孩子就是妈妈的事儿，然后爸爸只是偶尔出现一下出席一下就可以。其实父母是应该陪着孩子共同成长，在孩子成长的同时也有一个机会可以让父母成为更好的自己。